那小姐，我跟你介绍一下哈，我们这个笼舍啊，虽然它也需要再整理一下，好，那它的单单这一块有170平，它不是建地，它是国有地的一部分。从这里你看得到竹林，后面一直环绕着这边啊，全部都是国有地。对，它种植了5种名贵的树种，那屋主他也蛮用心的在种植中。好，那一样的，我们是买建地送这个国有地，但是每个月承租154块。再来跟你介绍一下，来，请跟我走。这个小姐，我跟你介绍一下哈，我们的丙种建地从这一边开始，好，一直到这个延伸，这里，请跟我走。那我们的地有被路池分到吗？没有，我们完全的从这一边，刚才所看到跟你比的，到这里全部都是上去平台，还是拢咱的地，好，然后到点会挑，有看到一棵松树吗？那个是一个盖季蝶虾，到你看平台这个所在201平，我们要卖的是这个，上面全部都是国有地。那刚刚那个笼舍会被拆掉吗？不会，因为它是在国有地当中，好，所以没跳掉。而且我们有承租啊，1个月是154块，好，很便宜。从这边你看得到这个平台，你会看得更清楚来。这样子看哈，咱家有水有电，水是山泉水，你有听到迄个水声无？电，因为咱只有厝边头尾，电火条嘛真多，所以讲咱是有水有电的。来这边看一下啊。咱的建地到这，安尼直坡过去，这边就是国有地，安尼是一直到甲咱头仔看到迄个农舍哈。你看咱这边嘛有厝边头尾，这边嘛有邻居，啊都在路边，哦，袂吵，啊，厝边头尾都会当互相，啊，咱这个吼开价达768万，201平，啊，都上这个国有地。1.87公顷，所以还蛮便宜的。对去中心岭15分钟尔。哦，啊，你也要登去市区，加加是半点钟就到啊。所以你会当参考看卖啊，啊，享受这个氛围很棒哦。